公司下半年的重点项目，因为涉嫌抄袭给停了，投资基本上都砸了进去，各方的风言风语也不少。如果说三个月之内我找不到新的项目来代替的话，时光的股价一定会受到影响。但是三个月之后我即将到30岁了，如果在这之前还找不到女朋友的话，我就将变成菜场卖剩下的烂菜叶。不过3个月的时间，我只能做一件事。两位是我父母，也是时光的股东，二选一，交给你。找新项目。我记得您有几个小姐妹好像买了咱们家的股票，说要是跌得太难看了，这每周一次那下午茶多尴尬呀，尴尬。吃饭。哎呀，我都饿了吧，怎么还不吃饭？咱们吃饭去。哎，走走走，吃饭吃饭，好了吧？啊，吃饭吃饭，嗯，吃饭吃饭。哥 ，nice， 真有你的。